说，一本书承载了一个世界，而承载着无数个世界的是一台电子书阅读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Inca Marie， 今天要为大家介绍一个阅读电子书的好选择——电子墨水屏的阅读器。我们邀请到 Roy 来为大家介绍。大家好，我是 Roy。今天来给大家介绍电子书阅读器的好处。看完今天的影片，大家就知道它为什么这么厉害了。第一个，不伤眼，阅读器本身不发光，屏幕上的内容需经由外部光线反射到我们眼睛之中。换句话说，在黑暗的环境中，我们是看不到文字内容。而一般 3C 产品的屏幕本身会发光，就像直射眼睛的灯泡，长时间阅读容易造成眼睛的不舒适或疲劳。哦，所以长时间使用会发光的 3C 产品容易造成眼睛的不舒服咯。没错，根据国外的研究及推估，有害蓝光对于人体有着不良的影响。到了2050年，全世界人口甚至将近有一半有着近视的问题。阅读器本身不发光，类似于传统纸张，所以很适合拿来做长时间阅读。第二个，专注阅读。当你使用 3C 产品阅读电子书时，容易受到外部信息的干扰，而使用电子书阅读器则没有这个问题，让你可以专注阅读，享受它为你带来的乐趣。第三个，行动图书馆。一台阅读器能够容纳几百本书籍，这样就不用烦恼空间不够或者是背包太重的问题了。哦，这样听起来电子书阅读器真的很适合用在教育学习使用上耶。是的，2004年全球第一台电子书阅读器诞生之后便开始蓬勃发展，时至今日全球有超过20家品牌，并各自推出许多电子书阅读器。那如果我想要买电子书阅读器，你会怎么推荐呀？E-Ink 元泰科技主力生产各种不同尺寸的电子纸模块，如果你要方便携带，可以考虑6寸；想要更大萤幕的，可以考虑7.8寸。那这台大台的呢？这种10.3寸以上的阅读器很适合拿来看杂志以及大量的电子文稿，同时还有支援手写功能。另外，电子书的内容来源也很重要，你可以依照自己看书的平台来选择相应的阅读器。看了那么多台的电子书阅读器，我发现好像都是黑白的，未来会有彩色的吗？你问到重点哦，元泰科技靠着自主研发的彩色印刷电子纸技术，实现了从黑白到彩色的重要里程碑。目前市面上已经有许多合作伙伴推出自己的彩色电子书阅读器哦。大家看完今天的影片，记得如果以后想要眼睛舒适又专心阅读的话，那我们就拿电子书阅读器来看吧。没错，未来我们还会持续介绍电子墨水屏的其他应用。如果喜欢 E-Ink 的影片，请持续关注和分享哟。